各位乡亲、高早，欢迎收看今日正过初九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邝兴竹。新闻一开始，咱来关心中东的局势。美国甲伊朗的局势即马正紧张。伊朗为着要报复美国，暗杀因的军事头人苏莱曼尼，伫初白透早针对2位美军伫咧伊拉克的基地发射飞弹，造成中东即马局势正紧张，感觉上随时拢要战起来共款。美国总统 Trump 伫美军受攻击了后，又发表讲话，伊讲美国无人受伤，伊嘛学了美军的勇敢甲才调。伫咧暗暝中，天顶出现火光，阁听到爆炸的声音。伊朗革命卫队伫当地时间初八透早1点30分，对美军伫咧伊拉克的阿萨德加艾比尔空军基地发射几多粒导弹。行动代号是烈士苏莱曼尼，保护美军吹3用无人机伫伊拉克泰西革命卫队圣城军的指挥官苏莱曼尼。موشک‌های سپاه پاسداران به مناطق حساس پایگاه عین الاسد و کشته شدن حداقل 80 نفر از نظامیان تروریست آمریکایی. 苏莱曼尼的告别式自初7暗一直到初8透早，虽然发生严重的大陆意外，造成50万人死亡，不过伊朗依然展开反击。伊朗军方伫背后发声明讲，至少17粒伊朗的导弹射到阿萨德空军基地，5粒射到艾比尔空军基地。伊朗外长伫咧攻击了后发推文讲，伊朗的行动是自我防卫，符合联合国宪章第51条，目的毋是要挑动战争，是防止外来侵略。伊朗通信部长也发文呛声，叫美国离开中东地区。顶多是美国总统川普正罕见的无法胜地，先发文讲一切安全，背后也发表谈话讲美军无人伤亡。Iran appears to be standing down, which is a good thing for all parties concerned and a very good thing for the world. No American or Iraqi lives were lost because of the precautions taken, the dispersal of forces, and an early warning system that worked very well. I salute the incredible skill and courage of America's men and women in uniform. 川普也强调，无用出伊朗有核子武器，也呼吁开始新的核武谈判，取代2005年签订伫咧伊年内提出的核子协议。不过，伊朗革命卫队是伫声明中强调，初步攻击只是第一步，若是其他的中东国家做做美国入侵伊朗的平台，也拢会被伊朗锁定。中东的情势紧张，初步国际金价甲油价也拢起来。记者综合报道。有影中东的局势即马正紧张，为了应付伊朗的情势，咱国安会昨昏嘛召开国安首长会议，针对股市、货市、能源甲台海的安全做讨论，嘛提出应对的方案。会议结束了后，随向总统蔡英文报告。伊朗情势继续上升，国安会在中昼召开国安首长会议，正式启动国安机制。这场会议由国安会秘书长李大为主持，外交部陆委会、国安局、国防部甲经济部以及财政部首长针对股汇市、能源供应、甲侨民联络甲保护以及台海安全动态来进行讨论。相关的部会要进行一个相关讨论，包括说我们接下来能源安全以及供应的相关的问题，然后以及台海相关的安全动态。然后国防部各单位呢也都有紧密的掌握之中。总统府发言人讲，各部会评估后续可能发展，会议大约进行70分钟，结束了后，随即向总统报告。而伫能源供应部分，中油表示，咱国原油进口来源有5成来自中东，会继续关心上新的国际情势，来调整进口的比例。国内的油品的供应的话呢，因为有60天的安全存量。我们会持续关注这个情形呢，并且采取分散油源的一个策略。中油讲，面对国际原油价格变动，国内油价也有反起的机制来减少冲击。而受到美国、伊朗紧张局势影响，华航甲长荣针对航路进行调整。华航讲，飞往欧洲路径较偏北，未经过伊朗甲伊拉克领空。飞机部分在中东甲印度飞欧洲航点，该最近土库曼也是沙特阿拉伯领空出入欧洲。长荣航空声明，飞往欧洲航班无经过伊拉克上空。台北时间1月8号早起6点开始，所有来回欧洲航班撇开伊朗领空，改由其他航路代替，飞行时间未增加超过半点钟。记者综合报道。
天气报你知，刷来咱来关心天气。气象局讲，早暗到今日透早是这波冷空气上介强的时。今日透早上低温出现伫咧苗栗，只有10°3。等来看上升的温度。今日北台湾是继续维持大冷的天气，各地甲外岛也是侪云到好天，只有东半部会落30-31雨。拜五、拜六温度就会回升，拜六投票日天气真好。另外要注意，拜六暗到礼拜日会有新的一波东北风甲锋面的云系会通过咱台湾。礼拜日的天气就会转做较湿甲较寒。温度方面，今日各地日时暗时温差较大，北部甲东部日时高温是24度，中南部的高温有25度到27度。为了预防中国武汉的肺炎传来咱台湾，疾管署即马有针对武汉伫飞咱台湾的班机，要进行飞临机顶全面的检查。疾管署有讲有接到2个通报，一个是患着流感，那另外一个即马也伫等待检查结果，有先甲伊隔开啊。另外，即马的流行性感冒真严重，就传出讲华航内部有21个人集体去感着 A 型的流感。流感疫情继续伫拖，进前传出有民众透过卡华航服务的电话想要改机票，毋过等30分钟，所拢无人听。进一步去柜台问，才知影讲服务小姐集体得到流感。现在就是一个流感的好发的季节了，其实它是比较容易去做一个感染。如果卫生习惯刚好就是说没有保持良好的情形下，是很容易造成传播的。台北市卫生局表示，这件集体流感是发生伫咧12月30到1月初5，总共21个人得到流感 A， 有发烧的同事拢伫咧厝隔离，目前也阁继续监控到1月13。若是无新的个案，就会当解除监控。若是华航嘛已经进行卫教的宣导，而且提供喙암酒精。阁有保持室内通风等来避免疫情扩散。华航表示，目前敢若剩6个同事伫咧厝休困。除了国内流感疫情变质，中国武汉不明原因肺炎的个案到今已经有59例。疾管署7月阁公布，台湾发现2名符合通报定义的个案，其中1个人定期检疫有症头，已经验出 H3N2 的流感病毒，另外1个也阁伫咧检验。那因为他有符合旅游史，有去过武汉，有发烧，又有这个呼吸道疾病，所以特地再去做采检啊。那目前验出是 H3N2 啊，所以现在也已经回家了哈。那另外1名昨天通报进来的啊，那他其实是在12月21号有去这个武汉这边旅游。因为武汉肺炎疫情的关系，疾管署嘛针对武汉直航入境班机进行定期检疫，嘛伫咧国际甲小三通的港口全面提升警戒。目前正咧处理甲武汉不明原因肺炎来做第5类法定传染病的项目，若是第2期了后，拄到怀疑的个案，就会当强制隔离。记者综合报道。那世界卫生组织是讲，刚果民主共和国武汉疫情对去年甲打已经造成6000多人死亡，这是为着伊波拉病毒死亡的3倍，所以迄个所在即嘛是全世界武汉疫情上介严重的所在。等台主预防下，刚果民主共和国武汉疫情继续扩大，全国26个省份拢已经沦陷。世界卫生组织7号表示，自去年年初疫情爆发以来，已经有31万疑似感染武汉病例，死亡的人数突破6000人。会当讲是伊波拉病毒疫情死亡人数的3倍，是目前全球上严重的传染病疫情。Wakati wanakuja tunawatunza kwa bure, kwani tumepewa dawa na vitu vyote kwa kuwatibu ama kuwatunza bure. Kwa siku tunapata zaidi ya watoto 3-5. 刚果民主共和国政府甲世界卫生组织去年9月启动了一项紧急注意放射计划，目前已经有超过1800万的5岁以下囡仔注意放射，也毋过有真侪偏远的地区注射率也是真低。WHO 表示，资金不足是上大问题，目前总了2760万美金，也毋过也需要4000万美金，将注意放射的对象扩大到14岁以上。ya suluba inaua watoto na inaharibisha ngozi. Ndio maana na mimi nimleta hapa watoto wangu 6 wapate vaccine. 武汉是传染力真强的病毒性疾病，感染的人大部分拢是儿童。虽然大部分的患者拢会康复，也毋过可能会并发肺炎甲脑炎，甚至致使终身残疾。
虽然有安全有效的疫苗，2018年全球也是有超过14万人施打满，其中大部分都是5岁以下儿童。WHO 也表示，刚果民主共和国的公共卫生体系真足，医疗机构正受到武装分子的攻击，加上粮食不足造成的营养不良，民众防疫意识不足，拢加速了疫情的扩散。记者综合报道。世界乡亲，咱做伙来去现报纸来看今仔日的早报重点。先来看《中国时报》，中东的局势紧张，就惊小战，所以大家抢买黄金。金马的价销直透起，昨昏亚洲金马的价销开盘已经来到1610块美金，创下6年来新高。那国内汽油一个月来已经起3摆啊，95无烟汽油即马一公升要换30块钱。来看《联合报》，根据内政部的资料，去年出世的红鸭啊有17万5千个。若是按照当年的减少的趋势来看，今年出世的红鸭啊一定无到17万个。所以对今年开始，咱台湾的出生率会比死亡率较低，正式进入人口自然增加率倒救的年代。来看《自由时报》，被动元件大厂国巨公司昨昏宣布讲，会陆续汇100亿等来外国的资金等来咱台湾，要增加高端的产品，嘛要加强研发的技术，要继续扩大投资台湾。过年要到位啊，上惊大家来去，甲非洲猪瘟病毒走入来咱台湾，所以昨昏农委会主委就去上山机场视察，嘛讲过年的期间会加300个检验的卡手去机场斗3工。国际航班的托运行李一落地，就要先进行电工检查。旧历年过年要到啊，台北松山机场继续严格检查旅客行李，就算为非疫区日本来的旅客，手关行李嘛爱100%检查。我们这边就是可以做到托运行李100%，然后旅客的行李就是手提行李的部分也是100%的。去年过年期间，了中国是非洲猪瘟疫区，今年台湾是要面对着周边11个国家拢失守啊，边境检疫的工作压力大增加。农委会主委陈吉仲表示，过年未休困，会增派300个人力投入，嘛搁一摆提醒旅客千万唔通带猪肉制品来送礼。我们的火腿，包括我们的香肠、我们的腊肠，这些的腌制品里面，如果有非洲猪瘟的病毒，它是最高的传染风险，因为它没有经过高温的蒸煮。除了边境主委陈吉仲更加呼吁，过年期间7000外场饲猪场一定要做到喷高温行过才会当饲猪。环保甲农政单位会继续来稽查，若查到违法，因为已经修法，会提悬罚金，第一届罚3万块，上当会当罚到200万。记者林正文、吴家宝 SMG 小组台北报道。咱台湾的护照有偌好用？英国即马有一份调查，甲各国会当享受免签证的国家的数量摕来做比拼。日本已经是连续3档排头名，因为摕日本的护照，伫咧191个国家会当免签证，是全世界公认讲日本的护照是上界好用的。来咱台湾有146个免签国，伫咧全世界排第32名。顶部桥办护照，逐工排队人拢真多。根据观光局统计，107年个人数过超过1664万人次。摕台湾护照到底敢无方便？大多分民众答案是肯定的。台湾目前还是蛮好用的，目前没有碰到困难，还蛮方便的啊。因为曾经去过几个国家是不用签证。英国顾问公司逐年都会公布亨利护照指数，根据各国免签国家数来排名。调查全球上好用护照，今年上好用护照，只有日本摕到冠军，有191个免签证，或者是落地签。新加坡以190个免签国排名第2，南韩、德国排第3，有189个免签国。台湾以146个免签国排名第32名。亚洲国家马来西亚排名第13，有178个免签国；香港有169个免签国，排名20，拢伫台湾头前。不过中国、印尼有71个免签国，排伫第72名。社会富裕我们的这个出国的人相当的多，在国际间的
活动的表现也都是相当受肯定的。那我想那个政府还是继续在跟很多国家协商，对这样的一个民间国的数量其实还可以，还有机会继续来往前增加啦。学者分析台湾护照的全球排名，宣布伫头前，按过台湾经济消费力强，民众旅游的素质高，受到各国欢迎。若毋是受到中国打压，免签国会更较济，应该是袂适合南盘。记者综合报道。政治水分明，来关心拜六要登票啊！总统蔡英文甲副手赖清德昨昏同款上车队扫街拜票。蔡英文是呼吁乡亲一定爱登去故乡登票。另外，韩国瑜是亏蔡英文，讲伊是盟军的总司令。总统蔡英文是爱韩国瑜莫甲国军摕来滚笑。小一。民进党总统候选人蔡英文专带车队扫街来到彰化，伊强调中部是上关键的政区，所以会用尽所有气力来争取中部选民的支持。伊也再次呼吁，希望民众伫1月11投票迄天会当返乡投票，有关投票率。面对对手韩国瑜批评，伊除了是三军总司令，也是盟军总司令，蔡英文认为唔通替国军滚生球。不要把这个国军的事情拿来随便做文章开玩笑，这是不好的了哈。那我也了解，韩国瑜市长老是说我是这个网军的头吧哈，这个我要在这里讲，这是一个错误的说法啊。那网络上确实有很多年轻人支持我啊，但是我做的不对、做的不好的时候，他们也批评我啊，把他们说成是网军，这是不公平的事情。蔡英文表示，国民党家己所成立的盟军，抑过中国的盟军，韩国瑜从来无评论回应过，对盟军无应该有两套标准。民进党副总统候选人赖清德也连赶分家南三地，甲党内立委候选人同齐扫街拜票，以呼吁选民一定爱守护台湾的自由民主。咱台湾和中国上界无共款，就是咱是一个民主的国家。伊是一个专制独裁国家，所以咱台湾人民几十年来好不容易所建立的民主的基石，咱来继续去守护，咱绝对袂当退步，变做第二个香港。赖清德强调，民进党这摆大选，除了总统的连任，国会一定爱过半，而且分家南的区域立委也爱防不当。这摆是守护民主的重要选战，不是互地方派系带来好处的选举。希望选民会当目睭闭福金，选出心目中上好的候选人。记者综合报道。有周刊曝光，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规家伙要申请要移民加拿大。不过，伊接受访问的时，伊是讲，若无这款代志，嘛强调讲，因规家伙拢是中华民国的国民。伊讲，若是伊选调总统，方掠到伊有双中国籍，两个国籍，伊就是籍。伫咧关键主题风波了后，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佮叫周刊表消息，要伫咧2017年申请移民加拿大。不过后来伊加入高雄市长选举了，就无结果。下晡伊出面接受访问的时阵否认，佮强调讲，因规家伙全部拢是中华民国一个国籍。我只有中华民国的国籍，单一的国籍，全家人也都是单一的国籍。即使选上总统，都必须要辞职，所以这个可以接受所有的公平。再重申一遍，如果有诽谤的、伤害、妨碍名誉的、妨害选罢法的话，我们一定会依法提告。做一个无我、无私、无力的领导人。引起争议，还有积极竞选广告，但手脚伫咧影片内底支持韩国瑜，和网友讨论甲真热。有个人正面看待，嘛有人批评。韩国瑜希望大家用更较快的心来看单手脚对政治人物的表态。若是针对最近真紧张的中东局势，韩国瑜是呼吁政府要赶紧把应变的措施做好。最重要是台海安全，所以国防相关安全部门要确保两岸之间能够稳定这个局势，绝对不可以有任何风险存在。我想政府部门必须，尤其现在执政是民进党，必须要赶快做好因应措施。不过选前只日上后尾的时间，花莲立委的选情是真紧张。韩国瑜甲张善政初次伫咧面册开直播，甲花莲县长市政围攻政策。因为市政委因翁就是花莲无党籍立委候选人卜坤基，向外界质疑讲，敢是你偷偷甲卜坤基斗三工？我支持是泛蓝最有希望击败民进党立委的候选人，那一位是什么人？大家都心里非常清楚。
就算国民党主席吴敦义提起张善政爱支持国民党提名的候选人，毋过张善政若像无啥要紧，就是要支持上有希望拍败民进党的候选人。记者综合报道。那亲民党总统候选人宋楚瑜，伊是把握时间伫台中用车队拜票。宋楚瑜嘛讲，当初时用伊按对中部摔落来，所以伊即一摆要对中部搁爬起来。伊嘛批评国民党的高层甲马英九，甲党产乌乱买，对中国破破摊摊。选前最后时刻，亲民党主席宋楚瑜登过头一次车队扫街拜票，连续2天选伫中部。宋楚瑜唱讲中台湾的支持，表示当初是为遮跋落去，嘛要为遮重新徛起来，搁较要换回民众对着老省长的记忆。而讲到最近前总统马英九积极在互选，宋楚瑜炮火全开。马英九，你应该公开的向大家说，贱卖3中的钱到底到哪里去了？把这些国民的党产都送到哪里去了？到现在为止，为什么国民党发不出薪水，但是买办荷包里面满满的？宋楚瑜批评真侪国民党的政治人物，拢是两块买办改赞，见着对方官员就压甲真低，搁我批评马前总统，连个贱卖3中之外，嘛要将党产的问题讲个清楚。随后讲到年金改革，要拿伫好法来检讨，嘛要把年金改革的钱找到回来。不是没有钱啊，国民党过去把国产变成党产，党产变成私产的钱，把它找回来。那不就是这些年金改革的钱都有了吗？把民进党贪腐的这钱找回来，我们年金改革的钱不是都有了吗？宋楚瑜表示，甲鸿海创办人郭台铭分头来揪政党票的声势，未来伫国会买来合作，强调家己只有做4年，要来打破那里对决的态势，而批咱打力的炮火真猛，像讲千来甲千人的支持甲认同。记者台中综合报道。再来看台湾民众党的主席郭文哲，昨昏是伫台北做势。那前鸿海董事长郭台铭，伊是临时临邀改变行程，加入民众党伫家人的活动。郭文哲有说多谢，嘛讲欢迎。那针对前总统陈水扁，伊即马保外就医，也搁说日头参加选举徛台的辅选行程。郭文哲讲伊看了海头，伊嘛感觉真无奈。台湾民众党主席郭文哲的扫街行程，台北头一站对北门出发，因为伊认为这是伊做台北市长头一任期上看到政绩，主要推出市政牌来稳固伊的民众党选情。而就伫郭文哲回访台北市的同时，前鸿海董事长郭台铭雄雄变更行程，加入民众党伫家人的拜票行动。郭文哲对此表示欢迎大家来。人家来帮忙你，你那个底下就不要再挑三拣四了吧？哪要给你倒沙缸，你就讲谢谢安就好了，你还挑三拣四的干什么？我是希望整个第三势力极大化，这样的话不会被一党独大或2党去独大，大家都不要过半，这是我跟柯市长共同的目标。郭台铭头一摆派着民众党的大家规仔来拜票，相当引人注意。伊沿途向民众争取支持，要甲郭家军的高虹安送入国会。不过选情之夜，郭台铭甲郭文哲2个人心血共台，双方拢无着机要讲答案。另外对着前总统陈水扁细群积极辅选，郭文哲讲保外就医无用安尼，遭到陈水扁反击，讲郭文哲讲话无公信力。郭文哲讲实在唔知要安怎讲。我没说他怪蔡英文，我就说2016年那时候刚上任的时候气势最强，你知道，就把这个问题解决掉嘛。你这个法令在那里，那些，哇，我觉得这样的哦，政治问题也不要法律解决了。会想跟那个阿扁总统说什么吗？我然后是无言以对啊。郭文哲认为，既然是保外就医，就应该爱遵守，敢若对陈水扁的行为只有2字无奈。记者综合报道。在国际上要紧来关心，伊朗最近真无平静。除了甲美国的关系真紧张，对美军发动攻击，毋那安尼，伊朗核电厂附近有发生地动。另外，还有一只要飞去乌克兰的飞行机，伫起飞无偌久就随摔落来，飞行机顶176个人拢无命。因为飞机现场顶面有直升机伫飞，地面的搜救人员必须大声喊，才发到彼此来说明清理现场的相关的代志。یک فروند هواپیمای مسافربری بوئینگ 737 متعلق به خطوط هوایی اوکراین پس از برخاستن از فرودگاه امام خمینی دچار نقص فنی شد و سقوط کرد.
外电引用伊朗民航单位的资料指出，失事班机顶面除了9名机组员，也有167名的旅客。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也在空难了后，对罹难者甲家属表示哀悼。失事的 PS752航班是乌克兰国际航空营运的波音737-800客机。这型客机上早在1998年正式营运，全球上最保有超过5000架这型客机执行任务。到这阵虽然已经超过20年，英国8号坠毁的班机机龄只有大约3年半，失事原因也有待调查。还阁麻烦的是，制造商的美国波音公司已经讲要来协助伊朗的民航单位，却是因为美国对伊朗的经济制裁，无法度直接提供必要资讯，造成事后调查的困扰。就早前发生 AM4.9的地震，东涌所在的普拉兹站，离核电厂所在的布什尼大约70公里，东湾深度估计是10公里，属有近千层的地震。外电引用专家的话讲，对地震规模甲地点来看，这摆地震属有正常的地壳能量释放，甲美国伊朗中间的军事对峙无关联，也无除了时机敏感，地震瓦近核电厂，深受辐射物质也引发外界议论。记者综合报道。将日产汽车的董事长高芬去年底对日本逃亡出去，伊在被伫黎巴嫩开记者会，伊指控日本的司法无公平，嘛背回检察官安予伊的罪名。日本是有回应讲，若是高芬感觉家己是清白的，就应该回去日本证明家己无罪。有黎巴嫩甲法国等国一名高恩，因为几多项财务不当罪名，2018年11月伫日本被逮捕，命是高保候审。去年12月30日，以起步走到黎巴嫩首都贝鲁特。高恩吹背伫咧贝鲁特开记者会，批评日本的刑事司法制度无遵守基本人权。I'm here to clear my name and to pronounce clearly and emphatically something that was interpreted as a heresy in the Japanese judicial system. These allegations are untrue, and I should have never been arrested in the first place. 高恩讲，伊被逮捕是日产记者甲日本政府阴谋，有几多位日产记者日本籍高层就涉入这项阴谋。I did not escape justice. I fled injustice and persecution, political persecution. Having endured more than 400 days of inhumane treatment in a system designed to break me and unwilling to provide me even minimal justice, I was left with no other choice but to protect myself and my family. 为了要表达日方的立场，日本法务大臣孙雅子正罕见的一个9号透早开記者会。ゴーン被告人においては、主張すべきことがあるのであれば、我が国の刑事司法制度において、正々堂々と公正な裁判所の判断を仰ぐことを強く望みます。对高恩的指控，日产记者伫咧官方发表声明，讲因是通过严格谨慎的内部调查，发现高恩不当的行为，也继续采取适当的法律行动，追究高恩对公司造成的损害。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澳洲的火烧山已经烧掉3个台湾大。澳洲的警方讲，有的所在会烧起来，竟然是有人挑工去放火，所以嘛，甲24个放火人起诉。另外，澳洲的棒球公开赛即马确定无要改时间，会照常举行。雪梨港湾大桥、雪梨歌剧院，伫咧烟雾当中，根本看袂清楚。澳洲野火烧掉面积已经要1000万公顷，差不多是3个台湾。大火烟雾毋但造成当地严重空气污染，佮飞到12000公里外的南美洲。对美国国家海洋暨大气总署的卫星影像，会当清楚看到烟雾已经飞到阿根廷的天顶。阿根廷气象局表示，这块烟雾是对风面系统由西往东刷来。智利气象局嘛讲，透早了会当看到日头跟反红。We can't pretend that this is something we've experienced before. It's not. It's the concurrence of events. 新南威尔斯警方初六发声明，这届澳洲野火有部分是人为放火，14个人面临起诉。去年11月展开调查，183个人涉嫌，其中有40个人是青少年，因分别违反消防法令、乱弹昏头、犯火、危害生命，造成205台森林火烧，面临的处罚对罚钱到上重关25年。
澳洲网球公开赛20伫墨尔本开始，墨尔本嘛受到烟雾的影响，引起球员烦恼家己的健康。前世界球王、目前世界排名第2的球星乔科维奇嘛建议延期。不过主办单位澳洲网球协会表示，大会离竞赛场地数百公里远，比赛会照常举行。I don't really care about the praise too much. I just think. We got the ability and the platform to do something like that. 澳洲球星红河这坏小子的科尔吉欧斯，伫这个月初伫咧布里斯本比赛时，嘛宣布要关钱救灾，佮老目屎呼吁各界关注。科尔吉欧斯来自坎培拉，伊表示故乡的天顶即马嘛有大火烟雾飞过，看到有毒的空气伫咧全世界拢有，伊感觉真艰苦。记者综合报道。做事人、做餐人最近伫中国真请，是中国直播的新主角。因甲这做事做餐的过程翕落来，顺续伫直播的是推销农产品。所以即马嘛出现真侪训练班，专门教因安那变做网络的红人。两日去溪底掠鱼，伫山林内面正拄捌来水果。即讲丽水市31岁满公主，大学毕业了，先伫网络卖衫裤创业失败。尾仔就回去故乡，接厝内翅膀事业，做一个快乐的农夫。因为电子商务发达，伊一年营收会当到100万人民币，差不多台币430万。尾仔伊发现经营拄着困难，1年外前拍影片，更伫咧导兴网络平台推广因兜的农产品，请朋友斗相共翕，伊示范安怎采蜂蜜。这样怎么样？也甲网友分享农村生活的点点滴滴，也个因故乡美丽风景。这里这些是我养的一些小猪，我们当地一种品种，它就这么大的，养不大的了，就这么。结果1年qua，伊累积70多万的粉丝，米的销售量也并倍，年营收200万到300万人民币，超过1000万台币。说句实话，我们也没有去策划过这个视频要怎么拍，我们只是很真实的把自己这个真实的状态，这一个真实的创业的状态也好，生活的状态也好，就是这些东西给反映给别人。看到这种情形，抖音的母公司就开真侪培训课程，教26000名农民安怎拍影片。电商公司淘宝也伫去年推出专栏，专门教农民安怎将这直播主增加收益。毛公主做网红赚大钱了，也协助村民推广农产品，改变大家过去对返乡青年的负面印象。伊认为只要掌握到潮流趋势，农村的经济也能找到活路。记者综合报道。镜头搁倒来，咱国来关心拜六要转票啊！3张票内底有1张是政党票，真侪小党往要靠政党票来生存，嘛是拼要入去国会的门票。前总统陈水扁昨昏就去放假的龙山市，替一边一国行动党邮票。另外，前北农的总经理吴音宁嘛伫咧龙山市，伊是替台湾基进咧这徛台。还有绿党甲时代力量是做伙要维护婚姻平权，支持同性婚姻。离党票只剩3天，前总统陈水扁最近一直有动作，唔那替候选人徛台、电话拜票，车牌也搁特别警伫咧10点10分，代表一边一国党的党号到龙山市参拜邮票。伊搁较加炮火上尊前总统马英九，指控2002年富邦金控和台北银行合并是马英九所做的政治决定，也批评马英九涉及特别费的案件去互判无罪。不过伊家己的国务机要费却去互判无期徒刑，伊也对2004年319枪击案，马英九讲这是陈水扁自导自演的讲法，爱马英九就爱到新民的面头前就抓。马英九，你若不通啊无，共这个所在你来收线，讲你无，安尼看你感觉。同款伫咧龙山市另外一边替台湾基进党徛台拜票的前北农总经理吴音宁，是对一边一国党表示祝福。像万华、台东侵略的选区，也靠西台北市长郭文哲所传领的民众党。咱即卖就是看破就好啊。看破讲，即个政党民众党即个政党无啥物值得咱期待咧。绿党和时代力量不分区立委被提名人郑慧文和王婉珠也共款共台，谴责安定力量党和部分的国民党候选人在北京南挂同性婚姻，会互时代破坏掉新的步调，强调保卫婚姻平权的决心。我们要严正的谴责继续在扩大这种分化的人。那如果你的孩子是同性恋，你要做的事情是选择社会的未
未来投下你的一票，让你的孩子能够是同志的孩子，也能够生养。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一路走来始终捍卫婚姻平权、捍卫性别教育。我觉得这些都是我们觉得重要的事情，我们未来也会持续坚持努力的去做。是特别登票啊，小党抢选票，也替家己的阵营选情加温，拢望讲在咧最后关头会使得到选民的支持。记者阿敏金陈玉水台北报道。选举要到位啊，也有各种假消息赢飞。中山会昨昏是特别开记者会背会，爱民众唔通乌白听、乌白信，上界重要的是假消息唔通乌白传。投票的工具两边拢会当使用，当伫咧纸面顶会当看到遗形甲人字边的花草。毋过网络面顶煞风声讲中选会提供无正确的投票工具，敢若一头有人字边，选民若是投唔到，就变废票。这款的消息伫咧人面册出现，中选会初八召开记者会反驳，发声讲要甲选举时阵贿选、搅拌，还有选举的假消息，这三种无好的物件拢除掉。贿选、赌盘以及选举假讯息。选举无师傅用钱买就有，代表以前贿选赌盘会影响到选举的公平性。现代台语，选举无师傅，网络左右生就有。面对网络的假消息，伫咧选举期间四界出现，中选会承认讲比过去更较严重。除了搁一届强调讲是独立机关，会用公平、公正、公开态度来办选举。投票进前嘛会电视空的投票箱啊，若是负责监票的监察员，嘛是各党派推测出来的。毋过也是起哄风声讲行政无中立。中选会表示，总共有128件的假消息已经去向以上法办。有人质疑选票的计票系统已经动过手脚。投票所的工作人员无预警被撤换，以方便作票。有特殊的油墨，只要盖特定号次就是废票。针对面册第一届伫台湾成立正正式，预防选举假消息渗透社群平台，中选会表达支持，做伙维护大选公开透明。另外，刑事局嘛抓到洗掉的嫌犯伫咧人面册卖种团，台北恶棍内底发真侪届假消息来攻击韩国瑜。在台北市查获散布总统、副总统韩国瑜候选人假讯息、粉丝专页，查获张姓嫌疑人。警方查到一个姓张的嫌犯破文，指控韩国瑜是东吴英文系夜间部的学生，而且佫是空喙部籍的候选人。毋过，韩定也提出东吴日间部的毕业证书来澄清，所以警方伫咧问询了后，才违反妨害名誉、加重诽谤、总统、副总统选罢法等等的罪嫌，甲人上班。记者综合报道。为着要鼓励大学生才会少年家登去故乡投票，用一票改变台湾的未来。台师大甲台科大这3间学校的学生会，嘛发起回乡投票的列车，拜5暗会对台北出发。下期末表考试，学生讨论题目加作答。拜6特别总统甲立委选举，伫这进前，试拢考完了吗？还没，明天最后一科。明天最后一科。对。你也是。对，我们同班。对。还没，还有1-2科。接受访问的学生内，多数伫拜四考完全部的科目。这位住伫台中的大学新年生讲，一考完就要坐高铁回去。第一次投总统，而且这次又比较刺激啊。觉得自己一定要回去，啊！大选拄好拄到期末考，教育部长潘文忠讲，相信各大学会伫第3前完成，让学生有充足的时间返乡。多数应该都会在这个阶段完成这个相关的期末考试就我所了解，很多的学校甚至也都让相关的一些这些安排能够让我们教职员工学生可以顺利的去返乡在已经发函提醒学校爱确保学习权益甲行使公民权。潘文忠强调，相关的作业已经真久根据中选会统计，一办的首投组达到118万人，为了协助少年人投下决定未来一票。台师大、台科大3校学生所发起的返乡列车，拜5尾仔6点外，将为台北往东西部各发出一班列车，保证西线会当公拢袂完第2阶段9号截止，因为座位会当分段，估计将有超过1000位学生坐。记者综合报道。在地上大条来关心，因为反对开10亿，要伫金门起议政大楼，有人发起罢免金门县议长洪英典。第一阶段的联署已经完成，中选会查核了后，若是无问题，就要进行第2阶段的联署。罢免议长，人民最大！罢免议长。
手提抗议的标语，阁有高高一塔的罢免提议人名册。金门县无党籍立委候选人陈聪感觉助理，两个人一个落飞机就走去中选会，提交罢免提议书，强调金门县议长洪稳定的罢免案，甲政治阁有选举无关系，是议长就任以来拢无顾民众的心声，无审议书才会发动罢免案。一意孤行，要在这个金门。最有这个保存价值的最有生态的一个景观湖来兴建这个议政大楼，而且要花费那么多10亿以上的预算那么议长用个人的意志藐视民意，常常在开会时不理会，开会经常2分钟就结束这个议程。中选会正式受理陈聪刚的罢免提议书，强调依选罢法规定，会伫25天内完成查核提议人名册。若是查核无毋对，就会当启动第2阶段人事罢免程序。不过人事人数的户定搁较悬，需要6300人以上人数。最后的罢免案投票，需要原本的选区选举人总数1/4以上，算落来上少需要15736人投同意票，而且同意票要坐过无同意票，才会当成功甲议长罢免。因为现在有几个罢免案都在进行，还是要看就是说整个查核的程序的进行。全国头一件县议员兼议长的罢免案正式启动罢免程序，中选会强调一切按选罢法办理。不过中选会手头的罢免案毋若金门这件，高雄市长韩国瑜罢免案目前当进行25天，提议人资格明细查核，强调2个罢免案到时阵会陆续进行。若是金门县议长洪稳定。针对罢免案，到今拢阁低调无做出回应。记者综合报道。台南的社会局有抓到2件无牌义母伫咧违法顾囡仔的代志，其中有一个是伫咧家己的厝内一概顾8囡仔，也毋过环境太过烂落，嘛无够安全，互社会局罚6万块。所以即摆收几个啊？1、2、3、4、5、6、7。无，那边没有。社会局的人员今日伫无照李某的厝内面，发现有几若位的幼儿，拢摕伫无铺软垫的床板顶面。现场竟是空间真小，设备嘛无好。同时，社会局的人员竟发现牛奶罐仔顶移动的用品嘛拢无洗杀菌，这已经是严重影响受托孩儿以及家长的权益。而影影算算的总共有8名严重的超收，但是社会局是开罚6万块。那这个8名里面有6名是3岁以下，那有2名是3岁以上，所以这个就是一个严重违法的超收，它等于是一个非法的机构。根据社会局的调查，这名李某是无照，嘛毋是幼保相关的科系毕业，嘛无受过李某的训练，收托是已经有2档的时间，收托的费用是每个月6000块到1万块不等，甲一般合法登记14000块较低，借厝来吸引家长。我们市区是大概14000左右，那这个应该是家长用比较便宜的这个价格就交给保姆。那另外就是它的安全跟卫生也是会让人家很担忧哈。就是家长如果要送托婴幼儿，我们还是觉得应该要送到合法的这个保姆或是托婴中心是比较安全、比较好的。而另外一名李某是无办理合法的登记，但是有李某结婚的证明，嘛收托一名幼儿，开罚6000块。社会局是呼吁违法的收托场所，家长是无法度领取补助，幼儿嘛无投保，安全以及品质拢有疑虑，嘛尽量易产生纠纷以及例代儿童，家长的选择都要较认真。记者王正云台南报道。屏东有一个原住民伫咧拍拉时抓到一只保育类的动物拉里，互警方送办。也毋过最高检察署是认为原住民去拍拉有受原住民基本法的保障，所以提起非常上诉。顶个月，屏东的地方法院经审改判伊无罪。拍到拉布罗山，屏东真理乡的细皮原住民自细汉得到长辈学拍拉，也毋过1802年，伊用含钱掠到一只拉里，被警察发现。屏东法院以违反野生动物保育法判6个月有期徒刑定案。这个法院认为适用法令有误，发回更审，搁改判无罪。原住民族基本法是在野生动物保育法之后所修正，且原住民族基本法已将自用行为列为非属非法之行为。又原委会及农委会也认为自用之行为非属
非法之行为。被告是102年被起诉，屏东地院审理了后，伫107年判6个月有期徒刑，会当换扣罚金，因为无伫期限来上诉，暂安定案。也毋过最高检察署发现，认为原住民族基本法允准基于自行拉保保育动物，提起非常上诉。被告知影涉判无罪，也感觉当初被上法办无果佮无助。审罪器材也在我那个叔叔就跟我讲说，这是动物的受精，他就说放看看。我们在回诊的时候顺便寻那个陷阱，就看到有洞啊。我家里人也不懂法律，然后我自己也搞不清楚啊。被告表示，当初4月中前才汇得出刑期换扣罚金的18万，并且真长时间唔敢上山佮爬蜡，真欢喜最后原住民的受蜡文化受到保障。律师也甲伊讲，若警方无去上诉，就会当领回罚金。记者综合报道。地方放送头，甲乡亲咱来看过，南投信义乡的梅花已经开6成，那德山的樱花嘛已经开甲满山坪。纯白色梅花拢开啊，看起来是真水，规个山头敢若落雪。南投信义乡的梅花最近是大开，这几天吸引真侪民众来赏花。信义乡农会表示，去年受到暖冬甲欠雨情形，花况无好，影响收成。而今年到这阵已经开了超过6成了。除了我们柳家梅园这边之外，目前盛开的还有雾松轮，还有外平顶，这个都是目前花况非常漂亮的。内地南投的三林溪有民众会翕到这款的画面，这的山樱花甲基水樱已经大开啊，粉色红烧花，互民众讲实在真水。因为以往春天才开花樱花，这阵在过年前就来报道了。目前山樱花跟枝垂樱已经盛开，那数量最多的春寒樱跟这个雾社樱，估计2月中旬才会盛开。以往梅花花期集中在12月到第2年的1月，而樱花大部分是在2、3月。即阵拢斗阵在1月初的报道，花期拢延后也是提早进行，民众讲是真少看。而专家表示，梅花甲樱花对气温是真敏感，甲前几年的花况无好来比较，推测是经过休困期了后大爆发。就是慢慢在储藏水养分，多一点，它水分多，让它慢慢1年2年，那之后，假如说你营养特别好，可能不用1年2年就那个啊，如果是在2、3年。需要的那个养分要多一点，或是要储藏多一点，那可能2、3年、3、4年这样。专家表示，梅花樱花休困期大约有2、3年的周期，在这段期间内累积养分了后，加上前几天东北季风报道，温度甲湿度配合，互花拢大开了。记者综合报道。去年底，伫台南嘉义落雨了后，搁出大日头，嘛造成菜头、马铃薯、白莲仔拢开始咧烂，所以嘉义县政府昨昏嘛有去新港看损害的情形。马铃薯的叶仔连连甚至是烂去，嘉义县新港乡的农民原本打算伫过年后要收成的马铃薯，因为去年年底大雨的关系，即马损害袂少。180我的本啦。伊收会当收偌济？啊，你都爱顾会水啊！你像这会水会当收3吨外，啊，你袂水就是无够本钱啊！你像俺都爱了钱啊！即马也无2两以上的人就唔啊安尼，伊就唔敢采收，就唔收啊。安尼就爱了啊，1分地就本钱可能爱了1万外块啊。今仔日上午，嘉义县农业处会同相关单位来到产区勘查，了解实际情形。农事处的人员都表示，新港地区马铃薯种植的面积有300多公顷，初步有发现水上烂根的状况。我们刚刚现场挖的话，它的根系大概都是已经有腐烂，所以可以看到它地上部大概都已经萎凋，然后叶部有腐烂的状况，这样，那会影响到后期的产量。嘉义县农业处表示，目前已经知影菜头、白莲仔甲马铃薯拢有受到水伤的状况。农委会嘛针对嘉义县当局先开始办理菜头损失的天然灾害救助办法，而其他的作物嘛会伫统计了后，再来向农委会争取补助。记者林伟霆嘉义报道。有民众伫咧宜兰大溪翕独鸟的时，发现一只受伤的乌面腊飞，伊的脚去夹着，赶紧通报宜兰县的农业处。也毋过人一挖紧，伊就飞走啊！所以农业处即嘛表示，会继续找找这只受伤的乌面腊飞。伫咧冰晶的水面上，一只乌面腊飞拢无咧震动，啊，毋过斟酌来看，伊的只脚有小可无正常。民众佮甲镜头刷较挖咧，发现讲原来这只乌面腊飞的脚有拖一个铁虎。那飞起来我就看这个奇怪，为什么脚上好像有抓着个东西还是哪样？因为我们远看是黑黑的，后来我们用拍照用的那个大炮镜头看，是一个捕兽夹。
记录野秀王善时讲，原本伊初六早起来宜兰大溪翕大鸟，想袂到煞发现有乌面腊飞去互铁虎夹掉咧，甲其他鸟仔自由伫飞比起来，这只乌面腊飞拼死想要甲铁虎用掉的模样，互人看甲真毋甘。因为乌面腊飞是一级保育类的动物，伊嘛随通报相关单位来处理。啊，毋过农业处的人打挖过，边个鸟仔去互惊到，就连这只乌面腊飞嘛对咧飞走。那如果有可以靠近它的机会，或有其他发现可以做处理的机会，我们都会一并做处理。王善时表示，这是伊第一届看到鸟类去互铁虎夹掉咧，认为讲政府应该好好关注，目前农业处甲相关单位拢继续派人伫咧附近敲找，希望讲赶紧会当替这只乌面腊飞到3天，甲铁虎处理掉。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伫咧去年5月份，成做亚洲头一个同性会当结婚合法的国家，也毋过较保守的体系，亲像是国军，也是警消，是拢毋敢公开较济。也毋过即马有一对男同志，一个是警察，一个是消防，因两个人行7档按算后个月要结婚。一张风格简单优雅的结婚相片，每一张拢笑甲真欢喜，互因迎接结婚的好心情拢看会出来。2月18号在早上的9点，会在台北市的一个户政事务所做结婚登记。新北市消防局并开分队的林建勋，家己贵人市警察局工作的伴侣陈明义，两人恋爱7年。期间林建勋为着高阳起步救灾的创伤症候群，感觉真痛苦。也毋过伊伴侣一直陪伴在身躯边。尾仔两个人去年10月决定，2020年要行日礼堂。救灾的时候，以及我男友在警察在做这一个刑警，当发生了意外，就是我的男朋友是对我最亲密的、最紧密的，可是他却不能亲属。当我真的有一天出事的时候呢，那我该怎么办？虽然讲台湾在去年5月通过同性婚姻专法，不过军警甲消防人员选择公开出柜的比例较低。像去年11月3军联合军礼，原本有3对新人报名，尾仔其实退出，所以这回两个人的警消新婚结合，真受外界关心注意。光我站出来这第一次，我就被轰击了很多，被一些言论给打败了吗？没有被人打败，我只是平常心，我享有人类结婚的一个自由而已啊。唔惊网络上的口水，林庆辉希望家己站出来宣示结婚的代志，演好更加多军警、消防人员更加勇敢，追求属于家己的幸福。记者综合报道。行动学习是新的趋势。台师大教授张俊彦有做一个分段互动的教室，学习囡仔只要会当上网的时，无论是用手机也是用电脑，就当伫咧上课的时阵，随时来回答问题，嘛当讲出家己的想法。恭喜答对了。伫网络顶面查资料，用乒乓选答案，显示伫头前的荧幕内底。行动学习已经是趋势，但是一间智慧教室爱开真侪钱，嘛毋是大家老师拢会晓运用。为着这件代志，台师大科教所张俊彦团队打造分段互动教室。这个第一个题目呢，是一个选择题哈。你如果答对呢，我给你20秒的时间答；如果你答对呢，我就给你20分哈。它的界面非常非常的简单易用，所以我都跟我的学生讲，就是说，如果你去当老师，你只要在你课堂上用1次。你就熟悉它80%了，因为它手机版简单易用。唔免掠 App， 还是电脑软体，学生使用会当就房的手机啊，还是平板入去网页，就会当操作。老师出题的时阵，学生有文字、图、表情符号表达想法，系统会自动整理分析，嘛会当因为安尼来了解每位学生学习的状况。你可以发现，其实学生也很想回答，可是学生因为可能是我们文化的因素，所以他不太会主动哈，可是，一旦用到这个系统，你会发现所有学生的 idea 全部都跑出来哈。张俊彦指出，系统就算4年外，全球已经有超过5万的师生注册，超过50万道的使用记录，而且开发15种语言版本。目前台湾中小学也阁禁止学生上课时阵使用手机啊，但是伫新北甲台中，真侪学校运用自由课程，未来嘛无歹拄会建立题库。记者综合报道。做广告唔那爱开钱，爱激头脑。即马所谓的时代到位啊，清代团队就开2年的时间，开发 AI 广告生成的技术，唔那会当省钱，嘛会当省时间。接触演员部分的5官特点，互听塑造一个，马上变做几啊张。拥有相关特点的稀释人面，这种技术会用来自动生成广告。
图片或者是描述，他们预计投放的 context 就上下文，我们利用我们的生成的 model， 还有音讯处理的技术，帮他们找到符合时事，而且呢吸睛有创意的一些商品的。Google 并且这平台兴起，加上即阵因讲每一个人拢有手机，互伫线上作为广告真最重要行销工具。科技部清大研究团队用了2年的时间，结合深度学习、信号处理甲社群分析这技术，互电脑生成多样化的广告草稿，而且进前甲新创公司合作，协助广告改善。结果业者 App 软体一度拍败 Gmail， 冲上苹果 App Store 的台湾区，免费生产力工具第1名。广告投放成本节省将近1半，连那影像甲文案，就连声音部分也突破。电脑他听了同一位唱歌人唱了80分钟，任何歌手的唱腔，然后可不可以把他的歌词跟替换成做一个什么样的歌词？那这可能会衍生出一些法律问题。但是我觉得这总有办法做一些回避的。用音乐资料库训练 AI 听音乐甲人声，并且进行整合，会使有人声搭配特定的音乐，也使降低业者找人广告时间成本。不过业者也坦白讲，技术研发了后，发现可能牵涉侵权这疑虑，所以讲也伫研究阶段。只有 AI 技术是愈来愈新，是毋法度代替传统的广告能力。学者认为，广告制定有真侪关键知识，所以讲短期来看也一段时间。记者综合报道。天气玻璃仔甲乡亲，最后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低13度，上悬24度；中部的温度上低14度，上悬25度；南部的温度上低16度，上悬27度；东部的温度上低15度，上悬25度。外岛是12度到23度。感谢乡亲收看今日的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康兴竹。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